带您来关心的就是越南大暴动的最新消息了。目前呢，传出现在混乱的状况已经扩大了，从平阳省已经扩大到了在平阳省东边的同奈省。刚刚我们收到的最新消息是，同奈省有一家台湾的橡胶公司叫做建大，这一家橡胶公司传出遭人纵火，而这一则消息我们还在确认当中。但是可以确定的是，台湾有一家专攻欧洲高价自行车市场的裕俊公司呢，它在越南所设的工厂呢，也传出被纵火烧毁，甚至还有人趁火打劫来搜刮厂内的值钱的钢圈或者是铝圈，甚至把这些钢圈铝圈全部都挂在身上。我们刚刚也收到一个印尼来自这个越南的最新消息，是截至从昨天的平阳省的暴动到目前为止，至少有15家外资公司都遭人纵火。那么现在详细情况马上连线给记者王月芳来告诉我们。月芳，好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先看画面呢，就是这个专攻欧洲高价自行车市场的裕俊公司在越南设的工厂呢，是整个被纵火烧毁哦。厂外呢，这个箱型车啊、轿车整个被烧黑，只剩下骨架，而工厂呢是一片狼藉，物品散落一地，还不少越南人呢是聚集在现场来搜刮这个值钱的钢圈哦。来听一下厂方的说法。越南开始来咧收物件，开始你来咧放火啊。啊，头先是掠车出去放火尔，买手怎啊装入去工厂内底放火啊？夸张的是，不止纵火烧工厂哦，这个越南人呢，竟然还集体呢来这里呢趁火打劫、搜刮财物，甚至还有妇人呢是带着小孩呢一起来抢这个钢圈哦。导致这工厂内呢是整个一片凌乱哦。而这一间裕俊公司呢，主要是年产80万辆，专攻欧洲高价自行车市场，结果因为这一次的越南动乱呢，损失非常惨重。那么就是掌握到最新情形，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